样我们就可以跳一整晚。我是 Daisy 童。钱是这个世界上最容易得到的东西，如果你想成为一个百万富翁，那就先从拥有100万个点子开始吧。我是迪·贝尔福特。我很好眼熟啊，你，我好像跟你配过别的戏。是的，你深爱的人。我不认识你。我是迪·贝尔福特。我们不能像正常人那样走路，那样我们就死定了。我们要像福尔曼人那样走，叫沙丘步。我是山丘的陈保罗。走沙丘步的时候嘴巴摇。哎呀，说到这个投资，我之前跟朋友合资开过一个密室。哦哦，亏的毛都没有。我也做过生意，我也亏了，因为没有那个精力在上面。小童没有过哈，我就是保守型。保怎么保守？客户经理大概3年前跟我说让我买黄金啊，我没买，后悔了，错过最好的时机。这是位于重庆的一个普普通通的公交车站。啊，你知道啥的吗？就是这种是吧？哎呦，行，就是你奠定你在我们这儿信任度的时候到了，坐这一题你就。请喝一读一下吧。哦，我看不到哎。看不到。你怕你凑那读。你度数多少？200。你就拼命读，看你能读到哪儿啊！预备走。请阿娇读一下吧。迪哥给朋友录了一段吆喝声，是真的吗？妈妈，我要吃柚子，要得要连吃几个，我吃五个，好好吃哦！不来，柚子好吃惨了。什么？是中文吗？真的。哦，我知道了。你看过热搜吗？我看过这个视频，他就是一个正常卖水果的，然后因为这个声音火了。迪哥，你是哪里人啊？我是中国人。China! China! 你刚刚说的那句话是什么？妈妈，我要吃柚子，红心柚，吃几个？吃5个，好吃，好吃。请作答。真的。对。3、2、1，请作答。来，请揭晓。答案就是他甚至不是我录的。两组答对，一组答错啊。记得那么清楚，有没有可能不在重庆？嗯，不是，就是整个事件，你们，而且贺一说，我看过这个视频。我刚想说，他既然刷到过，就稳了。我刚问他是辟谣还是真的，他应该是真的。视频能不能看完啊？每次你是刷到了，然后马上刷走，是不是？专门开放给摩托车友的酒店是真的吗？有。你确定啊？因为重庆就是骑摩托的很多嘛，摩托文化很丰富。你刷哪刷到的？什么时候？我也骑摩托。哦，那就可以相信他了。他真的是有一个。那是在重庆吗？对，重庆。行，这个事儿反正是真的。那他问题问的是啥？啊？问题就是。我很好奇刚刚说的什么。他问了一个问，他说请问一下这道题是什么。特意的工作人员在吗？给孩子配副眼镜吧，出来录点综艺答题，一道题没看清楚。专门开放给摩托车友的酒店是什么？我就说你们为什么把字放到这么大。
过来看，你过来，正好过来看一下，专门开放给摩托车友的。知道这个游戏是怎么玩的吗？还是怎么？那么近，你是200多度吗？他是不知道这个游戏在玩什么，还是？他才发现这有字。哦。哇，他耳朵红了。没有，我一年四季都这样。贺一说：“我刷到过，我也刷到过。”我说：“为什么人家停在这儿的摩托车要展示出来呢？”这是老板的，这是老板自己的摩托车。长得好像酒店。你们领先喽！哦，又领先了哈。所以我们答错了吗？贺一的 PD 在哪里？他问题，所以我们答错了吗？不是，途中的酒店是假的。他问，你还以为我们对了是吗？所以你平时是戴眼镜的？不戴，不戴啊，就这样忙。哎，那我们拍戏的时候呢？没戴。他今天才知道是跟你们俩拍的戏。今天才看到，也看不清我们俩长啥样。那你能看到哪里？我们的脸能看得见吗？但模糊的脸是模糊的，我是模糊的。那挺好的，你的世界很美好。在这世界，很多时候不需要看得太清楚。他这样对我来说也很美好。你看我看得清楚吗？这么近？哎，这么近看得清楚。哇，那你太痛苦了，你的人。打死你。重庆火锅是为了治感冒而发明的食物，是真的吗？那不应该是防治疗感冒？太局限了，说的对吧？对，感冒为什么不吃感冒药啊？网络对着棒棒侠，石头剪刀布，哎，石头可以，缓一下。我们赢了，看到没？啊，没赢吧？没关系，相信你的直觉。Let's go。石头剪刀布，刀布。哦。哎，好有默契哦。哦，好焦灼，好焦灼，好焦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你专心啊，你相信你自己。Ladies and gentlemen。那么到了我们最后大决战的时候了，到底是我们的陈保罗还是棒棒侠？你为什么那么努力的练啊？是为了这一瞬间，为了你知道吗？知道。好，没有。耶耶耶耶，你对了。耶耶耶耶耶耶，哇哇，激动，整得像什么感觉？什么感觉？你让你整得好像摔跤大赛一样。来，最后一关，不要兴奋，不要兴奋，很错。OK。石头剪刀，石头剪刀，不不，赢了，赢了。什么人会连出三把剪刀啊？因为我们看不到。啊！啊！恭喜你们获得线索，看清楚了吧？看清楚了，看清楚了。好，这条解释一下，这个它肯定是长的，但是不一定是最多的。啊，贺一快来！哎，你没有东西吗？啊，哎，是靠自己记是吗？对啊。啊？不让带啊？我完了，我背了好几遍。好，来来，悄悄的，悄悄的。那我们知道的是，喜剧是肯定有时候会赔，对，有收益的。嗯。那这个投最多的，这个投一投，这些投一些，对吧？就投60%。我们是最弱的。不努力算什么？收益率最低就我们，那你们不是第一名吗？嗯，我们线索太多了给的。你会不会开车？
我会开车，我平时都是自己开车。哦，真的吗？嗯。你拍戏的时候也在横店开车吗？拍戏就不开了。哎，每天拉演员。走啊，一起开工。走啊，一起收工。平时也没有什么特别需要用眼睛看的重要的事儿哈。开车、看电影、骑车、戴眼镜。想没想过去直接做个手术？那个度数很尴尬。就觉得170，没必要哈，又很小。对。我们把你形容的好像都有眼疾一样，其实只是这很严重一样的。这个点数贺一看得到吗？看到。甩高点。哎。哇！一。哎，太好了，终于有一了。空间确实多，但是后面也挺慌。摇个一，哦，哇，五六了，哦，你们摇还是不摇吧？来吧，摇吧，摇一下吧，所以要么认输，要么摇。我弃权。你不勇敢吗？你，嗯，不勇敢。哎，试一下，为了综艺，为了综艺，怎么说？迪哥，有那颗心，为了综艺，为了效果，为了一切，摇一个石，创造奇迹，创造奇迹，为了综艺，为了综艺，为了综艺。有没有可能，如果我超过七，如果你要出十，第一名给你，第一名给你，好，好，好，来，好，好，他只要一说录综艺，我就没有理智。迪哥，所以如果摇到十是第一名，如果爆了他们第二名，就是这个意思。我要四，要我要战胜黄子弘凡的演出法。战胜不了。六，我要三。五六。爆掉了，积分作废啊。一次，如果你这把摇到十，线索给你看。可以、啊。哎，答对有错？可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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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救他了。我的卡叫排除万难，你因为没有时间去看 Twins 的演唱会，于是排除万难邀请到杨迪演唱四川方言版的下一站天后，花费了10000，扣我10000块钱是吗？我自己看自己的。我们也没想到你会自己抽到这张。即使有天开过仓，谁又要唱？他不过到天上。四川话吗？这个是差不多吧？对嘞，差不多，对嘞。这什么手机啊？加油，小童。演，我是你看一下。读出来。言出法随，你指定一个最懂你、最能发现你优点的人，让他所在的队伍赚30万。我呀。
于情于理都是我最懂他，我们在车上聊得非常开心。不能是自己，不能是自己主要。说五个优点。美，皮肤白。下一个换人。没，还是要看一下分数的情况。我们没多少钱。好多哇！那肯定不给他们。好，给你了。啊？为什么给我啊？欠我一个人情。啊？我才不要！我才不要！你不要。贺一，靠你了啊！我们现在最后，贺一就靠你了，把我们送回第一。大牌驾到。好，你看这是。大牌驾到，投资影视剧遇到耍大牌的演员，耍这个演员带资进组，给我们剧组50万。哎，现编啊，要点脸吗？杨迪啊，杨迪因为耍大牌导致项目没有按时交付，亏损50万元。扣钱已经是还蛮赚的。耍大牌嘛，让你耍，你还不如多给你妹妹50万。你在这儿。本轮挑战是火眼金睛。哎，不是，你们故意的吗？你们就这么针对贺一？火眼金睛，我们这个游戏一开始我们就少了一名队员了。贺一，现在去配眼镜，配完眼镜我们再玩。为什么我们按？我们按了，但是有问题。啊，不是你们这个坏掉了。我对我觉得这个没事没事坏掉了。哎，要不这样，我们跟他们换一个试一把。哎，行、啊。如果按到的是他那个，那就是道具问题；但他们要还能按到，那就是他们手速快。好的好的，没问题。那我们换一下哈，再换一下。结果会不会换了以后我们再也没抢到啊？准备啊，不出题。三。手速快，手速快，手速快，太厉害！牛！哇！我只管答就好了，你就按我就答，不要留任何情面。好，你们要不要再换回你们的本来的？你们得好好用哦。没找到那个节奏，真是。哎，烦，要狂按。觉得你按得很快。对啊，我很快了。我没 get 到他这个系统的点，其实。因为你们经常是一的时候一起按的，是他要一喊完再按。我们一开始也是按照一犯规了，犯规了，一，我都没按，我跟你说，棒棒拿给我，棒棒，我给你抬走，那是工具，不是武器。绑呗，老师，杨金龙铺的老师，我在这边打，没事，你在那抢，我话外音打，我就在这儿，没事。三二一。好，这个海底总动员，房顶尼莫。这无能为力的感觉。你们要不要换一下贺一抢，给大家一条生路？小童，你歇会儿吧，我们这样换贺一抢了。如果贺一还能抢到，真的是佩服。来，下一题，三、二、一。抢到了！啊！太久。就他吧，东窗事发，我的妈呀！这个你看得懂吗？看得到吗？呀，不是我。谁呀？是我们的人啊！谁？是你。杨迪因为未授权走穴演唱。我吗？下一站天后。对，原唱 Twins。追讨版权费80万。追讨版权费80万。忽然就扣了我，都不知道发。东窗事。你那么多钱。等一下，这个东窗事发是谁抽的 ？Perry。就他抽别人的事儿，是他吧？是我扣我啊？就抽出来看到是谁的名字就扣谁。因为你上次唱那首歌赚了10000块。即使有天开过仓，谁又要仓？哇，
居然还有扣 back、啊、所以说其实你这把注定要被扣八十了、哦、哇行，我抽我抽，右边第一位同性要、赢得300万，一结金兰不敢打开，一结金兰啊，一结金兰，你跟你左边第四个人一见如故，一二三四耶，你说我的就是你的，于是邀请对方和你互换卡牌，来，在我们同时翻牌好吧，就他了，一二三，200万，20万，所以相当于迪哥加180，然后这边扣180，200万，哎呀，20万，我抽了你的一个零头，他趁着他这个手气再抽一张。完了，一看就完了。以凶导向，我不想听，我不想看。怎么了？你放在桌上的错误内部信息被左右两边投资人看到，他们信以为真，导致他们各损失50万资产。啊？50万？你50万看成了5000？给你，看成了500万。给你，有点失态了，不好意思啊。没事。一人一张吗？一人一张，让自己决定一下。换一个，换一个，两个换。你相信我吗？石头剪刀布吗？我都可以啊。你赢了就换。可以。什么人会连出三把剪刀啊？石头剪刀布，布布。来，石头剪刀布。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。你为什么不出剪刀？攒地去了。他赢了就换。换换换换换换。那你的是？我的是。你的是？有福同享。啊。我不想同享，我来念，我来念，你看不清，我来念，我来念，还好，还好，还好。是什么？你邀请跟你生日最接近的人一起庆祝生日，每个人花30万请重庆市民吃火锅。你是生日是？我生日是。生日是10月份，10月份，不是说清楚10月几号？10月几号？10月12号。10月12号。Henry, let's go. 什么 ？Let's go. 我的不接近。Henry 是十月啊。最近就 Henry 了吧？10月。你怎么知道？我们都记得你的生日。我们都记得你的生日。我不记得我的生日。那从小童开始问吧。我这个是古装的还是现代的？很难定义。为什么很难定义啊？因为没有那么简单，没有那么笼统。肯定不是古装，算现代。他有什么技能？他招巨多。我们不知道说哪个。就他脸上的皮肤有点问题。啊！哇，你这个说的好刁钻，但是好准确啊！我是网络游戏里面的人物吗？他不会想成那个游戏皮肤了吧？没有，因为我想皮肤是技能，不是王者荣耀。忘掉皮肤，想想别的，问问别的。啊，我知道了。名字是几个字的？名字几个字？数哪个？数哪个？数下面的，来数。翻译成中文发音。数哪个？数上面还是下面的？数下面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翻译成中文发音。翻译成中文发音。
啊，这是我们队的四个字，四个字。是哈利波特吗？对了，答对。你的扫帚飞。迪哥，迪哥，来来来，没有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们有什么想法？我们是不是很久就说说说？杨总你好，你们好，你们好，迪哥啊，你想、啊、好舒服，好舒服，帮你擦一下眼睛好吗？对，你的裤子。希望你的公司可以注资来我们公司、哦。我能得到什么回报啊？投资你们公司，这马上都要录完了。我问你，你想成长多少？你问你自己，你要什么？你的人生你要什么？你想赚多少你就放多少。哦，我在我那儿挺能赚的，我们都是一个买卖，都是一个买卖。没有，你投到我们这儿，然后我们的演唱会你都免费看。而且免演唱会赚的一部分，一部分赚的一部分。Terry， 我们在玩游戏而已。我们在玩游戏，我看呆了。必须有面子，面子。就这样了。这样，我看哈，你的任务就是想要把皇子他们公司。我们不想做最后一名。我们可以直接送你们200万。好。就 OK 了，你们拿去用。反正我们不要做最后一名就好了。那个，不不，不不。OK。好，那没办法了，我们也不要，绝对不会玩。哎呦，谈了那么久啊，算了。